时候呢，还是很小只的。他刚交配完。没有啦，他现在他的一生任务呢，就是只有交配而已，而且他大概存活率呢，大概在30天左右，好，存活率30天左右，然后他就一直吃，那他公的只有2个动作，一个就是抢食物，哦，一个就是交配，那母的呢，它就是会到别的地方去产卵，哦，不一定。锹形虫呢，它是吃圆的哈，吃一圈这样，一圈，所以后面的树都会死掉。它这1年1生哈，它就是1年1个世代这样子，好，1年1个世代。它在哪里？它应该我在想啦，它应该是祖先在哪里产卵的时候，在哪里吃素的时候，隔年它就会回到哪里去。这竹子呢，当然它就可以做竹扫把，另外一个作用呢，就是打小孩，小孩不乖的时候就用那个打，哦，那是它的一个功用哈，送家长，对对对，礼物吗？对，对对对，好，那第三种作物呢，它大概就是我们当地的一个文旦柚的部分，哦，文旦柚呢，在民国差不多50年的时候呢，被引进到巴黎，那目前呢，大概种了300多公頃，哦，300多公顷非常多，那这个山谷呢？大概种了1/3的土地都是种文旦柚，哦，这个我们这样看这样一圈呢，这个叫老千坑，哦，老呢，哦，可以第一瞬间供应它的光合作用，所以它的甜度会比较高，而且它会比较多汁，那皮会比较薄，好，那柚子在选的时候呢，当然就是要选皮薄多汁，哦，味道好，哦，然后再来是甜度高的，那怎么看它的一个甜度呢？其实甜度是看不出来的啦。甜度是它与生俱来，在那棵树的母体里呢，它本身的一个位置的一个养分或慢的部分。好，那它就是大概盛开的时候是夏天的部分，那每年9月呢，它会最盛开。那遇到雨的时候，它就会皱起来。那它也是豆荚科的哈，那这个是它的种子。哦，它是豆荚科的一个。要在农业上做一个推广，哦，农业上推广，所以我们推广，病虫害的一个防治跟一个寓教于乐呢，所以我们会做一个套袋，哦，这个叫套袋，做一个套袋的一个画画比赛，这一面你们在画的时候画这一面。这还有。哎，这个还有。